一起去野，去玩水的地方，由碧浪赞助播出。碧浪洗衣科学，突破不可能。啦啦啦啦啦，哦吼，好像放4个大茄子是什么意思呢？哎呀，救命！快使用双截棍！我要碎了，我要碎了！一声宿敌。这是我们的午饭啊，大家看一下，但好像没那么简单让我们吃。乘以5乘以3是什么东西？就是限量，对吧？这是鱼啊，画的是鱼啊，鱼，钓鱼啊，钓鱼。Hello， 好了，哎，你碰到对手了，对手大师吧，这个是。啊，哎呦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哇塞葛小格。我给你们都带了礼物。1.2米，我天！啊，谢谢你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午饭就要靠我们钓的鱼来获取了。我当一个队的队长，然后听说之前临沂也有过这样的记录力，是，所以呢，这是我们2个当2个队的队长。因为我最近在就是节食，我跟林一组。那也没毛病啊。就我最怕饿了，我扛不住，我要跟他一个队。那我也跟竹哥一组吧。哇！掌声！啊！好吧，那我们3个人都节食了，都节食。那我们就现在转场去我们钓鱼的地方，然后也期待一下我们下午能够钓到多少鱼。是不是钓鱼就是这个水还是要有一定深度的啊？它要有一定深度，而且它要流水，有流水的地方鱼才会动。哦，就在这里钓吧，是吧？没鱼啊？有啊，我看到了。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我怎么一个也没看到？那在这儿我们选一下钓的位置。先请林一同学来给我们普及一下什么是小物。我个人理解就是用很小的杆子去钓很小的鱼，最轻量化的钓鱼。开始放个狠话吧，队长。狠话，想想，今天就看我们吃不了兜着走吧，吃不了兜着走吧。那我们的狠话是，你要是钓的太多了，你可以给我，我去菜市场卖了之后，我明天还能换饭钱。太狠了，我们一个比一个狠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比赛了。我下去给大家打个窝窝。我要不在这打点那啥呀？打点窝，用这也能打，就是你团子大了，但不能太散。它那个鱼咬上之后，那个漂会那种点动。那如果说看到鱼过来了，我就可以直接拎起来了，是吗？对，然后尽量是这么刺，这么抬，就这么抬，这么抬。对。哦，好，来吧，快点来吧，鱼都有过来。吃我这个，吃我这个，快来吃我这个。我看到有鱼了，来吧，快来吃我这个。哎呀，差点，没有，我还是着急了，我估计，还是应该再等一会儿好了。我觉得钓鱼啊，等比什么都重要。快来，吃我饭，吃我饭！哦，好吃哦，好吃哦，好吃哦！
哦，小鱼，小鱼，快来呀！我跟你说，我在这多看几天这个鱼钩都能练成火眼金睛。我在这水，我根本见看不到鱼，我现在能看到7、8条鱼了。这是我质的飞跃。不会当我们钓不着没有饭给我们吃不？我去探一下点儿，看看哪有鱼。我先去。林一他选的那个地方挺好。哇，我钓到了！有人钓到了，下去看看。来，我俩就过去了。哇，我钓到了！我钓到了！鱼多吗？有咬的，这边来这边钓吧。现在最不爽的应该是葛老师吧？他在赌上自己的职业生涯。我要中了，我马上就要中了。钓到了！我钓着了，哥哥钓到鱼啦！好了，烦死了！博哥，你要是在打比赛的时候，你要打到让你很崩溃，你一般会什么样？不能崩溃，技术可以输，但是人不能输。就是我可以钓不到，对，但是我表情上一定要让人家知道，我淡定自若，对，我无所谓。对，无所谓，钓不到又能怎么样？不吃饭了呗。你只是这一顿没饭吃，我是一辈子没饭吃，这也不太一样。这什么鱼啊？这不是斑鱼，不是，这个就是小白条，它有点点发色，但没有纹路，还没有显现出来。帮我那个实物一下，这什么鱼？给林队鼓个掌吧！厉害！我们以就是微弱的，微弱的，又是既微弱又压倒性的胜利。这可不是啊！你们是玩一下，我是在玩命啊！给大家一个放水的机会。我们不赢了吗？一个素菜都换不了呢，没有一个鱼能换的东西啊。接下来通过一个小游戏来赢得今天的午饭。OK。简易版小屋钓规则：双方1v1，使用玩具渔具进行钓鱼，总共3轮，每一轮限时30秒。钓到小鱼总数最多的队伍获胜，获胜方享受优先兑换食材的权利。陶军这个性格啊，就适合玩这种就是对慢工出细活的东西，多稳。别掉了，我讨厌这个东西！你吃吧你。往嘴里塞呀，硬塞。硬塞硬吃。几个呀？我8条。我们组10条，10全10美。博哥开启了竞技状态。Cool。20秒。哎呀，20秒。云龙找到方法了，就是绕边儿抓。OK， 录样，弹射。不装了。哦，摊牌了。
俺不中嘞。咱们团队还真是挺。你得会呀！你跳起舞也这么跳吗？不会专业，不会是专业的。来吃饭。选食材了。那赢了得先选，对吧？领队选吗？领队？领队，你们爱吃啥？西瓜，我觉得我们可以要吧。西瓜这个清空，不给我们留活路。估清了，我们就3份盒饭，一个西瓜，然后冰饮来3个。来，西瓜我给你们挑一个。不客气了，我们啊，走，大家一起吃，来吧。拿就走吧。全给他拿走。哇，啊，好久没这样了。太幸福了。炒鸡蛋可好吃。哎，那个炒鸡蛋真好吃。哇，你们是真的在吃饭啊？我觉得你们都是神仙啊！啊？什么？你们拍戏的时候应该不能吃这么多东西吧？是啊，是啊，也吃啊，就是天生胖不了。消耗大，就晚上少吃。你们平时这么露营过吗？很早之前，去年的时候玩过一次。我们有时候自己在路边就自己烤，支个炉子就开烤。我之前露营是有那种卡式炉啊，放那种铁的烤盘，然后烤肉，自己在家腌好。你都自己弄啊？自己弄。你挺厉害啊！就是浅做，刷抖音能做，没有抖音我就做不了了。这肯定是好了，那边的都好了。刚才呢，我们钓鱼我们输了，我们很不服气，又想拉踩了，不服气那我们怎么办？咱们比一下吃西瓜。好，这样我们哪个队吃得慢，我们就把这个柠檬给吃了。规则啊，吃柠檬不能有表情。好，从你俩这边开始。来，准备好了，1、2、3，开始。咽不下去吧？坚持一下，坚持一下。哎呦，真干净，可以了，去，可以。难就难在这里，有点大。不是。保佑我！保佑我！保佑我！我们的胜负欲突然在刚刚具象化了。OK， 接受惩罚吧。来吧，来。哎呦，其实还好。我无情绝情，没改进你们的。
吞的呀！你跟你的胃商量了吗？这事儿没问题。我觉得这个溪流里露营，我觉得特别好，尤其是它适合夏天，然后大家在一起坐着聊聊天儿，然后叙叙旧，所以这个我是真的被种草了。我最种草在溪流里面就是凉快，这个河水就是天然的冰箱。因为主要是在这样的地方露营，就是真的是和水完全是接触在一起的。平时在城市里面的话，不可能会有这种脚上踩到水的这种感觉，所以我也种草的。双脚踏到水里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哇，我是我。这就是我今天钓到的小鱼儿，我的好朋友。我们钓鱼人提倡放流不放油，没错。现在我们跟他玩完了，就要把我们的好朋友放回到大自然里面。拜拜。我喜欢小屋钓的理由就是它能够让我走出门，去处在这样的大自然的环境当中。在这样的环境里面，你不管你上不上鱼，心情已经得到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充电。尤其是小雾钓，它入门非常简单，也会有很大成就感的一项运动，这是我喜欢的地方。